看过这本书的请举手。为什么一本在全世界包括台湾都畅销的书对我们清华的同学没有影响？三杯茶，三杯茶，第一杯给陌生人，第二杯给我的客人，第三杯给我的家人。所以他请你喝到第三杯茶的时候，他就把你当成是家人了。三杯茶在美国是畅销书，在台湾也是畅销书，有没有哪一位？当然我们也晓得现在畅销书也很多，而且呢大家的功课也很忙啊，所以要去跟得上畅销书的脚步似乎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啊。但是我觉得这本书第一个很好看，第二个这本书它有一定的意思啊。它讲什么呢？讲美国的一个男护士参加登山，登最难的一座山 K2 啊， K2 比珠穆朗玛峰还要难登，结果走到一半的时候已经快要登顶了，一个法国的朋友啊，一个朋友登山队的法国人受伤，一定要送下来，所以呢他就放弃功名就下来了。下来了他跟他的导游向导走失了，所以就这么迷迷糊糊就走到一个小村庄，走到一个小村庄就觉得那个小孩子为什么都在外面，都在那边坐着呢，外面是那么的冷，说是他们家等老师来上课。是没有学校吗？没有学校，那个老师从很远的地方跑过来上课啊。然后他就讲，他说这样不行啊，我帮你看一个学校大概要多少钱吧，算了一算也不多，$20,000啊。他就说好，我帮你盖一个小学。那个村长就笑起来了，他说这条路是登 K2 的经常有人经过的路，这种话也不晓得多少人讲过，从来没有一个人当真。他回去之后就做他的男护士啊，男护士能够积多少钱呢？ 所以呢他就想办法去找一些钱啊，后来他真的就弄到了$20,000，他就跑来了，啊，就来盖小学了，啊，后来他觉得这样不行，这只能解决一个村庄的问题，不行，啊，所以呢，他就想要发个500封信，请大家捐助在 K2 峰下面 ，K2 峰下面是哪一个国家？是巴基斯坦，啊，后来。有一个在科技界曾经是很重要的一个物件的发明者，脾气不好，所以呢就不再工作了，退休在家，就看到了这封信啊，因为他也是登山人，他说这个傻瓜，现在只有两种地方可以募到钱，第一个就是犹太人，第二个就是西藏的人，去替巴基斯坦替穆斯林募钱，没有人会捐的，这个傻瓜啊！所以他说这样好了，我捐吧啊！他当然一捐就捐了$20,000啊，然后呢他就哎有了更多的钱，所以他再跑去啊，那么然后他就最后就成立一个中亚基金会啊，这个基金会就是专门负责在巴基斯坦北边替他们盖学校。当然他们是有一个竞争对手，这个竞争对手就是塔利班啊，就是叫做什么塔利班是叫做什么神学士，就是神学士，神学士也拿了大把的银子在盖学校，当然这两种学校性质是不一样的啊。那么他认为其实今天有很多的穆斯林
因为家境的贫苦，因为不能够受到好的教育，所以他们才会变成偏激分子。而这种偏激分子呢，又被美国人说成恐怖分子。所以消灭恐怖分子最好的方法，从教育着手。当然他得到很多人的帮忙，村长不必讲，最重要的是那个省的什叶派的教长，这个什叶派的教长觉得他这个想法是对的，所以呢大力支持他啊。那么他从巴基斯坦的北部，后来连阿富汗的人都听说了，就跑过来跟他讲说，你能不能到我们那边去干学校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故事本身就是非常的有意义，非常的有意义啊。一个人他就想做一件事，全力以赴，全神贯注，不怕任何的困难，最后终于可以做成。为什么？因为上帝、上天觉得这个人做这件事情是有意思的，所以上天会帮忙的。这是我的解释啊，不是他的说法。所以这本书归类是传记类，它不是小说啊。书畅销有个必要的条件是什么？啊，有人讲对了，是什么？是什么？一个男护士这点做不到。文笔，对了，文笔要好，所以呢是有一个人帮他写啊。那么作者是两个人，两个人呢我们就不必讲了。我有一次在书店看到一本书，这本书呢也是好多人推荐，叫做《自由写手的故事》。有没有哪位看过？看过的请举手。好，没看过。但这本书呢拍成电影，电影叫做《街头日记》。有哪位看过？你看过啊？他讲什么？讲美国一个老师，对不对，带了一些这个他的班是非常是不好的班啊。那么这些班的学生呢，他的朋友，他的家人，有很多都是死于枪击事件，有很多都是坐过监牢，有很多都是嗑药的、卖毒、贩毒的等等等等。他怎么带这个班啊？我起先看看还不错，但是后来我觉得这个老师是很值得钦佩的。这个老师呢本身是非常有干劲的，而且是付出很大的代价的。比如说他跟他的先生都因为他太专注于他对于这个班的教育而离婚。但是这个老师的事情是不能学的，为什么？他要把这个班带到华盛顿 DC 去，要一笔钱，多少钱呢？20万美金啊。那你不能够说是办个游园会啊什么，都不可能的，差太远了。所以他就找到了一个中国人，台湾人，台湾去的，这个人叫做杜基川。杜基川可能大家不知道，他的公司叫做 Kingston， 有没知道 Kingston？ 知道不知道？知道。 Kingston 的老板杜基川就给了他20万美金，他就带了这个班就去了华盛顿，去了纽约。这种事情能学吗？所以我觉得《街头日记》这部电影里面只讲到有一个叫做 John Doe 的捐了一些电脑啊，没有讲说 John Doe 来自台湾，也没有讲说 John Doe 给了他们20万美金。所以比较起来，我觉得20万美金可以在黑土峰的脚下建10座小学啊。同样是很有意义的事情啊，也许这个意义还稍微大了那么一点点啊。三杯茶是一本好看的书啊。那么这个书里面呢也反映出一些啊，我们怎么样子看穆斯林啊，怎么样看穆斯林啊，怎么样子看不同的文化背景，我觉得很值得看啊。这本书三杯茶啊，所以它有一个缺点，这个缺点就是可能不便宜，对不对？
啊，那么厚一本啊，蛮大的一本啊，这个书的翻译者把书翻好了之后，他说他把他所有的稿费捐给中亚基金会，这个基金会就是在巴基斯坦啊、阿富汗啊这个地方来建小学，建小学。这个书的书皮上面写的是《时代》杂志2006年度亚洲之书，《今日美国》2007年度选书啊。所以，对于教育，对于穆斯林有兴趣的同学啊，其实是可以找来一读的。好，今天我们就讲这本书。期中考怎么样？考得满意吗？容易不容易？很容易，对不对？题目很容易，对不对啊？啊，你们想说对，是不是这样子？啊，还说不对？啊，难不难？有一些很难。啊，看起来大家很严肃，好像考得不太好的样子啊。没关系，考不好还有补救机会，期末考啊。啊，我上次讲到哪里？讲到什么地方？周幽王需要钱。我一下课的时候就有个同学跟我讲，是周厉王，不是周幽王啊。我的脑筋里想的是周厉王，嘴巴讲成周幽王啊。可能周幽王比较厉害啊，还有一个褒姒，对不对？三四盘上次还没讲，是不是？好，那我们要讲三四盘。三四盘是台北士林外双溪故宫博物院的镇馆之宝啊。镇馆之宝是三样，一样叫中州钟，一样叫散氏盘，还有一样叫什么啊？还有一样叫什么？毛公鼎啊，对不对？毛公鼎。散氏盘是怎么回事情？散氏盘是一个盘，上面有些文字记载什么事情呢？记载两家人吵架，一家散氏嘛，就姓散，还有一家呢是这一家啊。你说这个是氏，可是这边好像没有出头，所以怎么读音我们现在就不知道了。这两家吵架之后呢，这一家原来是比较大的，这一家音量比较小，可是吵架打一场架下来，一闪就要打赢了。打赢了的话，那么这一家呢就要割一块地给三家啊。所以在散氏盘上面呢就记载了事情的经过以及所割土地的事件，从哪里哪一个角到哪个角，哪个角到哪个角，这块地要给三氏。问题是这两家人在什么地方？这两家人在京城旁边，这两家人在天子眼下，这两家发生争吵，照道理应该去找天子啊，把天子就排解一下，裁定一下啊，这样就好了。哎，他们不找天子啊，他们自行解决，解决了之后还做一个盘来加以说明，来作为证物。这个说明什么？这个说明什么啊？这个说明什么？威望不在。对了，已经不找天子，天子你没有威望了啊。我们有事情有麻烦，我们不麻烦你了，因为你在我心中已经没有这种力量了。这是谁的解释？这就是王国维的解释啊。王国维就是说，从散氏盘里面可以看出西周天子威严不在。这个时候当然是非常的麻烦啊，非常的麻烦。北面又有犬戎啊，内部又有问题啊，可是大家有这些问题就解决啊。可是
大家觉得发生了一件事，这件事情一发生，大家就晓得没有办法解决了，就晓得这个地方不能够再待下去了。是什么事情呢？就是史书诗经里面记载的所谓百川沸腾，所谓高岸为谷，深谷为陵，是不是大地震？大地震大家就吓坏了啊。那我们想说，哦，大地震板块移动啊，这个是不是什么板块挤压什么板块，所以造成了以汶川为中心的大地震？他们当时是这么想的吗？他们当然不是这么想，他们当时想大地震怎么解释啊？啊，让我们回到那遥远的古代，让我们假借我们也是古代的心灵，我们看大地震，我们想他可能是怎么解释，是什么样的一件事啊？啊，有没有哪个能够马上想出来？啊，那就是什么什么事情啊？那是什么事情？哎，对。天子做错事，天子做错事情受到惩罚。哎呦，这个好像，好像是复杂了一点。更简单的来讲一下呢，我来讲句的啊，我们大概可以想说，大地震大概就是上天生气了，上天生气了啊，不管是不是天子做错事情。啊，当然也有可能是天子做错事情啊，反正终究是来讲是大难降临，终究是来讲是这个地方不适宜再待下去，所以要走，要走。怎么走？家里面什么东西最为尊贵，但是呢重量又太大，没有办法携带，必须要妥善安置，所以在地上面挖了一个窖，隔上一层一层的木板，把那个东西摆上去，希望有一天回到故乡，再把这个洞穴打开，然后再取得这些什么东西啊？啊，什么东西？就是鼎，鼎，就是一些铜器啊，就是鼎。这个铜器是代表他们的身份，这铜器是代表他们的尊贵，这个铜器是他们的传家之宝，但是太重了，没办法带。好，就往东走，往东走，是不是到了东边之后，哎，我们是从中州来的，我们是从中央来的啊，我们过去的地位是比较高，所以我们应该受到好的接待，所以我们应该得到大家的欢迎，是这样吗？显然不是了啊，因为东方的世界也变了，东方的人也多了，东方的国家力量也抬头了，东方自己本身问题也严重了啊，所以到了东方之后呢，觉得非常之困难，到了东方之后就觉得呢很无所适从啊，所以我们在诗经里面就可以看到这样的句子，何辜于天，我罪一何，我到底犯了什么罪啊？然后让我这样子的颠沛，这样的流离啊。另外至西主东，迷无定所啊，我们从西边往东边走，我们没有一个地方可以待得下来啊，知我如此，不如无身啊，早知道我会受到这样的境遇，早知道我会过这样的日子，我干脆不要生下来啊！所以从这些诗经里面的诗人留下的词句，就可以看到这些离开西方故土到东方来的人心中的怨叹。好，那这个世界怎么办呢？这个天下本来是由周天子做主，可是周天子威权不在啊，这个天下大家有一个信守的规范，这个规范呢是由谁来主持，由谁来维系呢啊，所以这些大国这些诸侯国里面就是说，好，我来维持封建秩序，那怎么办呢？由他发起，然后找其他诸侯国家大家一起来啊，来了之后就会盟，在会盟的地方有一定的仪式啊，我想大家在中学里面可能听老师讲过，这个仪式就是搭一个台，这个台旁边挖个坑，坑里面有一头牛，把牛的耳朵割下来啊，然后呢就把这个牛耳摆了个盘子里啊，
那么由主持会盟的这个诸侯拿着啊，向大家宣布会盟的一些重要的遵守的规则，这些规则基本上就是维持封建时代的一些规则，比如说不可以以妾为妻啊，比如说不可以随便废立长子啊，不可以拥设水权啊，这些事情啊。好，大家宣誓，宣誓完了之后呢，那么这个主持者就把这个牛耳的盘子拿到每一个会盟的诸侯的前面，这些诸侯就沾着盘子里的血涂在嘴唇上面对天发誓啊，如果我不信守这一些盟誓的话，我有如此牛啊。那么主持的这个人执牛耳，我们到今天还讲执牛耳，对不对？他是主控一切，这样的一个会盟在形式上看来是维持封建秩序，但是会盟的结果，盟主可以向参与会盟的人要求一定的供赋，当然他要对这一些参与会盟的诸侯这些小国尽保护的责任啊。结果呢，这个盟主力量就越来越大啊，那么这些小国呢要听命于盟主啊，如果这个盟主的国家发生了一些事情，他的力量衰微了，其他国家就取而代之啊。所以表面上讲，我们要维持过去的秩序，我们要尊王，我们要攘夷啊，但实际上整个权力的结构已经发生了相当大的变化。这个是我们看到春秋时代的一个情形。春秋时代虽然是整个情况上发生了变化啊，可是呢，春秋这一段时间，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发展下来，人们的思想观念啊，人们的行为态度都逐渐的受到感染，逐渐有一个样子，这个样子不是立刻会改变的。啊，这种观念、这种做法、这种态度还是维系下来，啊，所以我们在《左传》这本书里面就看到很多的人，而这些人做的一些事情，我们从这里面可以看到，已经是相当不简单了。所以，我们举两段例子啊，一段是从《左传》里面选出来，一段是从《谷梁传》里面选出来的。我们看一下我们资料上面讲到的。晋灵公顾君，宣子啊，赵宣子，晋建啊，周建，晋灵公就很讨厌，所以晋灵公就找了一个刺客，这个刺客叫祖尼啊，要祖尼的去把这个讨厌的赵宣子给杀掉。祖尼早晨去了啊，一看到啊，这个卧房的门打开了啊，不用于用不着他在翻窗而入啊。然后再看到呢，这个赵宣子呢，他是盛服江朝啊，他穿着这个朝服在那边啊，准备要上朝了啊，因为还早，所以坐而假寐啊。祖尼看到了，祖尼就想到说，哎呀，他要上朝了，所以他把衣服穿好，他在这一边很恭敬地坐着，想着到朝廷上面要做哪些事情，想着到朝廷上面呢要提哪一些的要怎样的把事情做好，所以他就感觉到了，他说不忘恭敬民之主也啊，你看那个态度，他就是要为大家来做事啊，贼民之主不忠啊，我把这个好人杀掉，这个我不对呀，欺君之命，可是晋灵公已经叫我来做刺客，我没达成这个，我没有守信啊，啊，所以这两个价值啊，这两种信念啊，在胸中冲突啊，不知道怎么办好了，所以树出怀而死，看到外面有一棵大槐树，一头撞上去就死掉了。当然，这个故事里面可以看出来，
这个主灵他只是一个刺客，可是他会想到那个我要刺杀的对象不是我原来想的坏人，而是一个让我尊敬的人，是一个不应该被刺死的人，而我又是刺客，刺杀又是我的职责，所以只是一个刺客，心中就起了矛盾，心中就感到不安。如何解决这样的矛盾，如何处理这种不安，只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就是他连他的生命也都不要了。好，下面一个故事，伯姬之射失火啊，左右就讲了说，夫人你要避一下啊，这个宋伯姬啊说，夫人之语，父母不在，消不下堂啊。作为一个夫人啊，如果没有旁边的一些师傅一些保姆，晚上是不可以出门的。旁边人讲，火大了，你赶快出来啊。宋伯姬说，夫人之语，保姆不在，消不下堂啊。我是一个女子，如果没有旁边陪伴的人，如果没有旁边伺候的人，我不能够随便出门的，火再大烧死。这个故事大家会觉得说，哦，可能是一个年轻的公主吧啊，所以一定要什么保姆在呀，师傅在呀，一定要有人陪着才行。其实宋伯姬是宋的公主，已经60多岁了，老太太。那老太太啊，她说我不能够随便在黑夜里走出房子啊。这个说明什么？说明她非常清楚她的身份、她的地位以及与她的行为之间的关系。他觉得这个东西是最有价值，他觉得这个东西是不可以被违背的，所以虽然被烧死啊，我还是要坚持我作为一个这种高等的身份的人应该有的行为准则。从这两条故事里面啊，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啊，整个春秋时代已经不简单了啊。当然你可以说，哎，那个宋伯姬的故事恐怕可以做另外一个解释。什么解释啊？宋国人他是宋国人 啊，宋国人比较笨啊，所以守株待兔宋国人，揠苗助长宋国人啊，大火不出门也是宋国人啊，因为笨的人就做些笨的事情啊。当然你做这样的解释呢也是可以博君一笑，对不对啊？可是你从另外一方面来想啊，他为什么不下堂，为什么不出来，为什么最后被火烧死，他有一个信念，这个信念就是说明了春秋的后期啊，春秋时代啊，这个周的后期啊，这个啊道德文化已经是发展到了一个很高的一个境界。好，我们再往下面看，管仲相齐，管仲的故事啊，那么大家都听说过的。管仲年轻的时候跟他的好朋友鲍叔牙一起啊当兵啊，在战场上面呢，哦，一看到形势不妙，管仲拔腿就跑。人家说，哎，管仲胆怯。鲍叔牙说，管仲不是胆怯，管仲家里一个老母，他怎么可以随便暂时上场呢？管仲跟鲍叔牙一起去做生意，分钱的时候管仲都分了一点。人家说，哎呀，管仲很贪。鲍叔牙说，不是，管仲不贪啊，管仲家里面有个老母还要奉养，所以管仲应该多拿点钱啊。后来管仲跟鲍叔牙分别就担任了不同的公子的主要的谋士啊。鲍叔牙就是公子小白啊，管仲的是公子纠啊，公子纠，纠察队的纠，纠正的纠。好，齐侯过世了，
这两个公子要从放逐的地方回到齐国。管仲当然很厉害啊，管仲一算就晓得小白在什么地方啊，所以呢他就在那儿等他啊。这小白果然坐了车来了，管仲呢搭起弓箭一箭射去，小白应声而倒，解决了，我们慢慢走吧啊。等到走到齐国边境，说新军已立，这是谁呀？是小白啊。那小白不是被我射死了吗啊，原来射到带钩上面啊，射到带钩上啊，所以呢小白就装死啊。现在一个问题，带钩，带钩是什么东西啊？带钩是什么啊？一讲到带钩，大家第一个想到什么啊？想到什么？想到什么？所以我特别要把这个钩子写出来，对不对啊？讲到代沟是 generation gap 啊，代沟，代沟是什么东西啊？我不用，你当然说我根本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所以呢，我的问题是说，当你读书啊，读到啊，射到代沟，所以呢，小白就应声而倒。这个代沟是什么东西？你在读这个东西的时候，你想到的是什么？皮带什么？什么？你想到什么吗？腰带啊，跟我想的完全一样啊！我以前一直想的是腰带头，就这个东西啊，是就是这个。可是问题是，古人有带皮带吗？啊，古人没有嘛。所以带钩是什么？带钩是古人的穿上衣的时候，他两片衣服这样子重叠的地方，把它挂起来，把它勾起来啊。这个叫代沟。所以古人那个衣服啊，两片，对不对？两片把它叠起来的地方，有个地方勾起来，把它连起来啊，挂住，这个叫代沟啊。所以这个代沟地方在哪里？刚好是在他心脏前面。你看那个管仲狠不狠呢？啊，瞄准他心脏一箭射去啊，结果射中代沟。跟着公子纠的还有一个人叫做少乎，少乎就觉得说，哎，我服侍公子纠，就公子纠失败，公子纠被杀，我还有脸活着吗？所以他就自杀了啊。也许他想到了宋伯姬，想到了祖尼啊，感觉到心里不安，解决不能心安的问题，唯有结束生命之一途，是不是啊？但是呢，管仲他不肯，管仲不肯啊，管仲坐了个囚车啊，然后呢，就到了新继位的，就是后来的齐桓公这边啊。齐桓公当然很高兴了，就跟鲍叔牙讲：“你来帮我吧。”啊，你就做我们国的相好了啊。鲍叔牙说不行啊，如果要把国家弄好，一定要找个很能干的人。谁是最能干的人？有现成的那个人就是我小时候的朋友，现在坐在囚车里的那个管仲啊。齐桓公说他行啊，说他很行啊啊，好，就把管仲找出来，管仲就拜谢了。管仲真的是很行啊，管仲把齐国重新加以整编啊，15个市乡，6个工商之乡，四乡就是从事于农业生产的，就是训练作战的，工商之乡就是从事于工商业的，这些从事工商业的人不必要去作战啊，发展工商业啊，齐国靠海有渔盐之力啊，而且呢他又整顿了一个很好的刑法啊，所以齐国就突然一下子就变成一个非常有秩序而且非常有力量的这么一个诸侯国。当然这个时候齐国也有一个挑战，来自南方有一个民族，这个民族呢他们是上赤，他们喜欢红颜色的衣服，他们是拜火，好像摩尼教，当然不是摩尼教，他们喜欢凤凰啊，这个就是南边的哪个国？楚国啊！哦，看到这些穿红衣服的啊，这些喜欢火的啊，这些打着凤凰图案的人往北边走啊！当然，
管仲就联合其他的诸侯呢一起加以抵御啊，所以就是九合诸侯一匡天下，对吧？那么这是管仲的功业。好，我们看，管仲的功业是这样子啊，可是实际上面怎么写管仲呢？啊，那么我们列了这个《史记·管仲列传》里面的一段话，说，最后的中间的有一段话啊，说鲍叔激进，管仲以身下之啊，管仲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了。子孙四路于齐，鲍叔牙子子孙孙呢都在齐国做官，有丰衣者十余世啊，而且呢也有很有社会地位，常为名大夫啊，就是有名的人。可是请注意下面一句话，天下不多管仲之贤，而多鲍叔之能知人也。这句话怎么解释？天下不多管仲之贤，管仲很能干，管仲把齐国治得很好，管仲抵御来自南方的威胁，管仲变成那个时候表现最为杰出的人物，可大家都说没什么，而多鲍叔之能知人也，觉得鲍叔牙推荐管仲这件事情很了不起，这话怎么解释？你们说你已经解释过，你已经讲过了，那我们还有什么解释啊？但是你从这句话里你学到什么？你从这句话里面你感觉到管仲跟鲍叔牙的事情呈现出的人生的道理是什么？有没有能够想到啊？当然太史公司马迁在写这句话时心里面怎么想我们完全没有证据可以掌握，但是他怎么想我们是不是应该也想一想他为什么写这句话。管仲之贤后人并不很欣赏，为什么？管仲那么能干，后人应该大家都说他很棒很棒很棒啊，大家说他说后人不多，天下不多管仲之贤，这什么意思？我觉得这个意思就是管仲的能力你学得来吗？管仲能够把这些治那么好，对不起，管仲能够把齐国治得那么好，管仲能够有这么卓越的表现，是他有一个政治上的才能，这个政治上的才能你能学吗？学不来的。所以下面这句话的意思就跟着引导过来，下面话什么意思是什么？而多鲍叔之能知人也，什么意思啊？前面这句话我们做了这样的一个推测，那引到后面这句话可以做怎样的推测呢？想想看，哪一位想到了没有啊？如果前面这句话是做这样的一个解说，那么后面这句话可以做怎样的解说？哪一位？好，我写这鲍叔牙更了不起。哦，我们这位同学说这样子看起来鲍叔牙更了不起，更了不起在什么地方更了不起？就是能看得出管仲有这种才能，能看出管仲有这种才能更了不起。那这样的话我们的套前面那句话说，天下不多管仲之贤，因为管仲是学不来的，管仲很有才能，而多鲍叔牙是善知人也，是鲍叔能够看出管仲，所以鲍叔很厉害，能学到鲍叔吗？能学出鲍叔的很厉害吗？也是不行嘛，对不对啊？但是我觉得啊，我们能不能这样讲，就是说太史公历史可能是你不要学管仲，管仲太厉害了学不来，但是你可以学鲍叔牙。学鲍叔牙什么？善知人，是善知人，说这个人很棒那个人很棒吗？还是什么让贤？我觉得这个话很好，让贤啊，就是说很清楚知道，哎，有人比我强，有人能力比我好，有人做这个事情一定比我做的更棒，所以当这个职务出缺了，当一个工作下来之后呢，我就觉得说，哎，应该请某人去做啊，他做一定比我好啊。所以鲍叔就这一点就被后人所赞扬，
为什么？因为人人可以学。好，下面讲到晋文公。晋文公从耳出奔19年，这是《左传》里面的名篇啊。《左传》里面讲到从耳的出奔啊，从耳他待不下去了，要走了，他就跟他太太讲说：“我得要走了。”太太说：“我要等你多久？”他说：“正好，等我25年啊，25年我还没回来，你自己就另谋前程吧。”啊，够狠啊！他先到了齐国，齐军一看管仲蛮帅的啊，对不起，不是管仲，重耳蛮帅的，再看看重耳身边的人也都很不错，一高兴把女儿嫁给他，嫁给他了，哎，我们重耳做了齐国的驸马爷了，过了好日子了，不想走了。旁边人就跟他讲，不能待在齐国，待在齐国没前途啊。从而还说不行，我这儿日子很舒服啊。后来那些人就逼着从而一起到一个地方，到郊外一个地方去商量啊，什么时候从哪条路离开齐国回家了。这个齐国的公主说：“怎么样啊，要逃是不是？”说：“没有没有没有，哪一天从哪条路？”哦，你怎么知道？你们是不是在一棵大树下面？是，你知道不知道那棵是桑树？还没注意，我有一个婢女正在那棵树上面采桑叶，全听到了，所以下来给我报告。哦，哎呦，从而吓死了，说你不必吓啊，我希望我的丈夫是有志气的，是要做一份事业的，所以不可以留在这儿，应该走。请你放心，那一个采桑叶的婢女已经被我杀掉了。哎，这个采桑叶的婢女怎么那么倒霉 啊，提供了一个最珍贵的情报，结果还被杀掉。哎，她是什么身份呢？婢女，奴婢，奴隶的身份，她是身份是奴隶，所以她没有生命的权利。第二个，你有没有看过这么高大的桑树啊？到李白的时候就讲青山低绿枝，所有的桑树都是矮矮的，所有的桑树都是低低的，桑树为什么要矮矮的低低的？好采桑叶嘛。所以桑树是不是觉得说，哎呀，你们采我的桑叶太辛苦了，所以我就越长越矮越长越矮，是不是这样？当然不是嘛。那为什么桑树会越长越矮？培养，谁培养？人培养啊，基本上就是啊，这些农民，对不对啊？这些采桑的人啊，一直想办法把这个桑树就培养下来。后来人怎么看这件事情？后来人觉得，齐国的公主好啊，对不对？所以要娶太太的话，就娶齐国的公主。啊，这个是当时的话，叫做“如欲娶妻，必其之天”啊。如果要娶太太，一定要娶齐国的姜家小姐啊，因为我们晓得齐国是分封给姜子牙的啊，他们家是姓姜的啊。如欲娶妻，必其之姜啊。为什么？为什么要娶齐国小姐啊？因为齐国小姐会养蚕啊，会采桑啊，当然不是嘛。齐国小姐不以自己为考虑，而以丈夫为考虑，对不对啊？所以说你应该走。好，他到了魏国，
有两种说法，一种说法就是魏国人拿泥巴丢他，哪来那么人，是吧？很神奇很拽的样子，我们看了不爽，啊，那从而被石头被泥巴打掉，打到要很不高兴啊。旁边人说不要不高兴，拿泥巴丢我们就等于用土地来献给我们，啊，所以从而说哦这样子，所以人在打折就是谢谢谢谢，到了曹国，曹国的国君不晓得从哪儿听说，可能是在网路上告诉他，说这个虫儿偏斜，它不是一条条肋骨，它两块板，所以就跟虫儿讲，哎，你把衣服脱下来让我见识见识。哎，虫儿说能不说不可以不可以，只随便脱衣服我害怕丢人，这不行，所以就脱给他看，那心里面就很不爽。到了楚国，楚国的国君哎对他很好，最后他要走了，楚国国君就问他，我对你好不好？你对我很好，何以报答？他说，讲天下的物产没有比楚国多的，讲天下女子的美丽也胜不过你们楚国的小姐，我实在是想不出有什么东西可以送给你，哪一天上天的保佑我回到了故国，而我们两国又不幸地发生了一些冲突纠纷，我会感念你对我的好，所以我会下令什么？接下面一句话，退避三舍。退避三舍是退多少路？30里，一舍10里，是对吗？有没有不同意见？检查一下我们的资料库，你说哦，我们的资料库很枯竭呢，一舍是30里啊，退90里啊，退90里。旁边人听了就很不爽，我们对他那么好，你看他什么东西都不给我们，只肯打仗的时候向后退90里。跟楚王讲杀掉他，楚王说不可以，理由，楚王说，如果他真的能够回到晋国，如果他真的能够当上晋国的诸侯，那是上天的意思，违背上天的意思是不祥的，违天不祥。所以他就离开了楚国，经过秦国回到了故乡，回到了故国，前后19年他太太还在等着，这就是从而出奔了这19年我们从这几个故事里面你可以看到，大国就是大国，对不对？齐国是大国，齐国小姐你看那种胸怀那种的气魄楚国就是大国你看那个楚军听到从而的这个讲法，讲得好不卑不亢所以呢这个大国，那小国，那魏国啦曹国啦，就是小国的样子，对不对？那小家子的小气魄的小鼻子小眼睛的所以后来就有人讲不是后来就有人讲，史书上面说为什么从而回去就是晋文公，晋文公能够称霸呢？因为他这19年的时间艰难险阻，被藏之矣，都藏到过了。民之情伪，老百姓的表现是真的还是假的，尽知之矣，都知道了所以经过这19年的历练经过这19年的风霜他懂得了很多的事情，他懂得了如何处理各种的困难，他懂得如何化解各种的危机，所以他成功了。这个话不是没有道理，但是这个话我们今天听起来还是抽象了一点所以晋文公
之所以能够称霸啊，可能跟他的一些实际的做法有关。他最明显的一个实际的做法就是把行政组织跟军事组织结合起来啊，行政组织的长官就是军事组织的将领，军事组织里面的那一种比较严密比较有效的各种的做法就在行政上面施展出来啊。有人认为哦，这个是他成功的地方。晋文公他当时主要的对手还是那个楚国啊，所以晋楚之间南北相抗就成了春秋时代的主旋律啊。我们可以看到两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南北相抗当然就打仗了啊，几个决定中原霸权谁属的战役啊，城濮之役、邲之役、鄢陵之役啊，这些战争呢，在《左传》里面都有详尽的记载啊，我们可以大致勾勒一下。比如说在战前，大家大概就知道会赢会输了啊。鄢陵之战之前，晋国的人啊，令尹子文啊，就说我觉得这一战我们一定赢，可是赢了之后打胜楚国之后，我觉得恐怕未来就有问题。为什么？打了胜仗就会骄傲，骄傲了之后就事情就看不清楚，事情看不清楚就会做错误的决定，做错误的决定就会导致国家的危难。所以虽然这个战我们会赢，但是结果是不好的，是不是可以不要打？楚国军队一出发，就有人说这一仗我们一定输了。为什么一定输呢？你看这个军队经过楚王前面的时候，那个行李都没有行李的样子，车上的人应该下来，应该向王行李，他们都没有，他们一个脚还挂在车上，一个脚在下面，意思这样子没有礼节的行为，这样子一种不守礼的态度，怎么会打胜仗呢？一定是输。好，两边军队开到了战场上了。战场上的时候呢，叫下战书啊。那战书中怎么写呢？说哎，我们的这些勇士们来到了这里，很想有一番表现，我相信你们的勇士们来到这里也想要有一番表现。哎，我们是不是定一个时间，找一个场合让他们表现一下啊？这个是三书啊。那对方说好啊，时间就定下来了啊。定下来两军就开来了。开来之后呢，哎，这个晋国的人楚国的人，这个楚王就爬到一个比较高的地方就看，说哎，奇怪了，那些晋军的将领为什么每个人都趴在那里啊？旁边人讲，他们在祈祷，说哦，他们祈祷完了起来了，可是他们在那边动来动去，他们在干什么？哦，他们在占卜。哦，原来是这样。好，两军开始作战。那我们都晓得当时是车战，一个车子上面三个人啊，中间一个是驾车的，左边一个是拿个长钩的，右边一个是拿个弓箭啊，这个战车就冲上去。那双方就开始决战，看谁把对方的阵势冲乱，谁能够掌握整个战场上面的主控权，谁就战胜。那个楚王正在战场上的时候，突然看到前面有辆车，一看哎，不是我们的，再一看呢，哎，那个车上人跳下来向他行礼，他说哎，那个人是谁啊？他为什么跳下来向我行礼？旁边一看说哦，他是晋国的年轻将领，他认得你，因为上次来谈判的时候就是他来的，他见过你，所以他要向对你行礼，说嗯不错，打完的时候准备一份礼物送给他。等到这个战场上结束了啊，然后那个晋军就在战场上面一看到
树下有几个人，然后他跑去看楚国的人，干什么？车轮掉了。然后越看越生气，车轮掉了都装不上去，然后就走下来说：“你们走开，帮你装。”那装上，装上，然后就说：“哎，以后要注意啊，在战场上车轮掉的是很危险的事啊，拜拜。”决定中原霸权谁守的战一天结束。然后你去看一看整个的过程，就跟北京奥运差不多啊。这就是春秋，这是春秋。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霸权换来换去啊，晋国称霸，那么楚国就弱了，晋国内部里有了问题，楚国就起来，啊，最辛苦是中间那些小国。有个郑国，啊，当时晋国弱了，他就一投到楚那边，后来晋国再强，他要回去。晋国说：“你那个时候背离了我，你那个时候投向了楚人的怀抱，我拒绝。”然后就看到这个情形不对呀，晋国的力量越来越强，依在楚这边绝无好处，非回去不可，怎么办？去找一个人来替我讲讲话。找什么人呢？就找这些诸侯国之中讲话最有分量的，只要这个国肯出来帮忙讲个话，大家都会接受的啊。这个是哪一个国呢？大家想想看啊。哎，这个故事我们讲过没有？讲过了啊，讲过了。那么我们这从这个故事里面就可以看到啊，看到一些当时的一个情形。好，我们看宋襄公称霸魏城，这个齐国衰弱了之后，天下没有霸主了，宋襄公就来称霸。可是大家不要忘了，当时齐国的对手是楚国啊，对不对？怎么轮到你宋国呢？啊，宋国觉得说我就可以称霸，啊，我就叫大家来，谁不来，我要处罚你。那个小国说我背后的是楚国，啊，我不管，那我就要处罚你。就跟楚国讲，楚国说哪有这种事情？他再啰嗦，我就去修理他，啊。最后来楚国跟宋国就两军就对峙了。楚军半渡的时候，旁边人就跟宋襄公讲说：“哎，趁他们半渡急之。”宋襄公说：“不可以乘人之危。”全部过来，过来之后发布最后的作战指示。第一个，不请二毛，也就是说你看到人家头发上面有白颜色的头发，有黑颜色的头发，表示他年纪已经大了，我们要敬老，不可以抓。第二个，不二伤，砍了一刀人家已经流血了，已经很痛了，不可以砍第二刀。所以这一仗战于洪，啊，洪之战，啊，非但是宋军败绩，而且是襄公伤骨，啊，非但是说宋国打败了，宋襄公屁股上还被人砍了一刀，啊，我们说又是宋国人的故事，啊，这里的问题是第一个，他有没有称霸城啊？没有。他有没有打胜仗啊？没有。为什么五霸总留一个位置给他？所以有人就看到他不爽，下来换两个上去，对不对？吴王夫差比你厉害多了吧，啊，就是越王勾践也比较行啊，啊，所以那个秦国那个那么远的那个那个秦国公也下来，啊，就是齐桓公、晋文公、楚庄王啊，加上啊，吴王夫差、越王勾践，啊，这种的说法是比较少。大家的说法还是认为春秋五霸里面除了刚刚前面三个之外，还是保留秦穆公、保留宋襄公，特别是说保留宋襄公是什么意思？称霸魏城仍然是霸主，什么意思？我们觉得好奇怪，古人读的时候就觉得
不能成人之位，好啊，对不对？在战场上还要讲人心人数，好啊，啊，所以这个人这个很高的理想，这个人有一个很高的境界，没有达到这个境界，没有达到这样的理想，霸王霸主我都不要做，我情愿不做，我要做就做像样的，我要做就是做一个让人们从内心尊敬的。所以宋襄公是让后人读他的事迹的时候觉得他很不一样，而且是令人感佩，所以保留他霸主的位置。好，我们看下面一大段的文字啊，这一大段的文字是前五啊《国史大纲》里面的，我们念一念啊。春秋242年，一方面是一个极混乱紧张的时期，另一方面则是古代的贵族文化时到春秋而发展到它的最高点。春秋时代常为后世所羡慕与敬重啊，后代一讲到春秋，哦，都觉得那个时代非常非常的优美，那个时代非常非常的典雅啊，那个时代非常非常的让人们觉得敬佩啊。大体言之，当时的贵族对古代相传的宗教均已抱有一种开明而合理的见解，因此他们对于人生也有种明显而稳健的看法。当时的国际间不断以兵戎相见，而大体上一般趋势则是重和平守信义，外交上是文雅风流，更足表现出当时一般贵族的修养与了解。即在战争中由不失他们重人道讲礼貌守信让啊，掉了一个守字，让字又掉了一个半边啊，守信让之素养，而有时则成为一种当时独有的幽默。道义理性在当时的地位显然超出攻取富强之上。左传对于当时各国的国内政治虽较少记载，而各国贵族之私生活之记载则流传甚富，他们见识之渊博，人格之完备，家言一行可知后代进步者到处可见。我们当然左传是一部大书，在左传里面记载很多的人物的活动，记载很多的人物的言行啊，如果我们仔细读一读的话，我们就会发现这些人他们的表现已经到达了一个相当高的境地，反映出当时的文化的底蕴已经十分深厚，虽然还是在孔子出生之前。春秋时代实在可说是中国古代贵族发展到了一种极优美高尚心理时代，贵族阶级是必须崩溃，平民阶级是必须觉醒，实乃此种文化酝酿下应有之后果。因为一个社会能不能够永远是他的地位、他的工作、他的一切的表现是由他的出身来决定，出身高贵者哦，他就是过很富裕的生活，他就是担任很重要的工作，出身低贱者他永远就是不得温饱，而且没有办法施展才华，这个是合理的吗？这个当然是不合理，不合理的事情可以常识的存在吗？当然不可能。所以封建体制在当时是发挥极大的作用，封建体制在当时是出现相当高的文化，但是封建体制中的不合理性使得封建体制必须崩溃。此下战国兴起，浮现上层政治的只是些杀伐战争诡谲欺骗粗糙暴力代表堕落的贵族，而下层民间社会所新兴的学术思想，所谓中国学术之黄金时代者，其大体还是沿袭春秋时代之贵族阶级之一份旧生气，精神命脉一气相同。因此战国新兴的一派平民学并不是由他们起来推翻了古代的贵族学，他们实际上只是古代贵族学是异样翻新与天地为良，此是中国文化一脉相传之深渊博大处。好，到了战国，战国大起仗来，可
可不讲究什么礼貌，战国打起仗来可是全部歼灭啊，一体坑杀啊，这那一种战争的思想、战争的概念、战争的作为，跟春秋是完全不一样。所以看到的是残暴，看到的是凶野。节目一转，可是战国时代学术思想的兴起，而这个学术思想之所以兴起，一定是有一个底蕴，一定是有一个根据，一定是有一个泉源。而这些是什么？这些就是春秋时代的贵族文化啊。其实我们在读这段文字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啊，钱穆是怎么思考历史的啊。他对于春秋是带有很深厚的感情，他也觉得这个时代必须结束，他也看到战国时代的那些表面上的残暴、表面上的粗糙、表面上的一些啊杀伐啊，可是呢，他又看到了过去贵族的文化并没有因此而完全的断绝，他换了一个面貌，他又从另外一方面的展现出他的光辉。好，我们来看战国。为什么我们对战国的了解不如春秋？我们对春秋了解很多的，我们可以知道春秋人他们在想什么，我们可以知道人春秋人他们做这个是为了什么，我们可以知道春秋的很多的风气，很多的好的表现，可是我们对战国了解的相对来讲少了很多很多。虽然战国离我们比较近，而春秋离我们比较远，原因在哪儿？有没有哪位同学马上就可以告诉我原因是什么？为什么我们对于离我们稍微近一点点的战国的了解远不如离我们比较远一点点的春秋时代？为什么？啊？因为战争吗？好像不是。春秋时代战争也不少，不过比较好玩就是了。是为了什么？什么原因？啊，是吗？比较，我会保留一些重要的文物。这个想法是对的，啊，这个想法、这个思想的方式是对的，从这条路想过去是对的，但是呢，你没有讲清楚。烧掉是？放火烧掉是你猜的还是你知道的？因为放火烧掉这个话是对的，但是是你猜的。还是说你原来就知道，但是不太清楚，是哪一种？秦始皇焚书坑儒。秦始皇焚书坑儒，对啊，啊，所以很明显的啊，战国时代我们知道的比较少，是我们对战国的资料知道的比较少。春秋时代为什么知道比较多？因为有一部书叫做《左传》，《左传》里面记了好多春秋的事情，所以我们知道的很多。《左传》的作者是谁？啊，说左丘明啊，不对，时间不对。啊，左丘明不会记他死后的事情啊，对不对？所以左传的作者是谁？啊，有争议。啊，有一种猜测，这种猜测呢，钱穆比较赞成。左传的作者应该是吴起，系有吴起者，母墨尚不灵。啊，有没有读过《慈乌夜啼》？啊，《慈乌夜啼》里面是不是有这么一句骂吴起的话？啊，理由，左传里面。晋国跟楚国的事情记载最多，吴起早期在晋国，晚期在楚国。第二，左传中记载最详尽而记载最精彩是战争的场面，而吴起就是一位军事名家啊。当然这些都是一些依稀仿佛的推测之词啊。不管怎么讲，我们可以透过左传对于春秋有相当深刻的理解。左传这么大一套书怎么可能是流向流心，特别是流心伪造的，不可能的。但是战国各国的史记全部收到了咸阳啊，不是如果是你自己收的，你自己
不除掉，你要交出来。如果你不交出来的话，那秦始皇要处罚你啊。那么升到咸阳那个时期，又被另外的人一把火烧掉了。那个人是谁啊？项羽啊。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对左对于战国时期的了解就没有春秋时期那么多了。春秋怎么说这转向战国的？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好像那样转的一个大致经过。春秋时代最重要的两件事，一件是外交，一件事就是战争。外交跟战争是由谁来出任？就是由那一些大夫啊，那些大夫。如果这个大夫在外交场合表现得很好，打仗又打胜仗，他就得到很多的赏赐，同时也有很高的名声，于是他就对于国军构成很大的威胁。所以后来这些有名声的有实力的大夫跟诸侯之间的对立的情况越来越严重啊。当然这些诸侯可以征召国人来支持啊，这些国人就驾着马车来了。但是这些大夫他有的就是田以及在田地上耕种的农民，一方面没有钱做战车，另外一方面也没有办法训练他们成为这个作战的能手，所以呢他们就开始来组织他的这些农民，编组他手下的这些人啊，先把户口弄清楚，按照户口调集人啊，然后我们也不要战车了，我们就是徒步作战啊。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从春秋到战国时候，战争的形态也开始变了啊。另外一个很清楚的地方就是地人口的一些控制，户籍的一些编制，对于每一个人的掌管越来越严厉，越来越清楚啊，这个是非常的明显啊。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一方面在上层是诸侯跟士大夫之间的对抗啊，有的士大夫力量比较强，比如说齐国姓田的就取代了姓姜的啊，比如说金国哦六家啊，范氏、智氏、中行氏啊，韩赵魏六家就完全控制了晋国。这六家里面呢，最后只剩下三家，所以三家就把晋国干脆给分了，就是韩赵魏啊。在下面我们可以看到，原来封建时代的这一些农民是很零散的，是没有严密组织的。这个时候不管是哪一个国家都加强户口的整理，加强对于每一个人的控制，所以这个时代变了，从春秋变到了战国了。魏国首先称霸，魏国为什么首先称霸？因为魏国他做了一些跟原来封建体制最不一样的事情啊，他把税法改变了。以前的时候就是到公田里面耕种，公田就是公家的，现在我没有什么公田私田，每个人自己去种，种完你种多少亩我收多少粮啊。所以从住法就变成了租法啊，从住法变成了租法。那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两个字这一边跟这边是相同的，相同的可以消去。这个做法提供的是什么？力量，在公田里耕种的力。这个做法提供的是什么？是在田地中生长的作物。这代表什么？代表魏国最早进行一些生产赋税上面的改革，摆脱封建体制，所以魏国最早称霸。魏国称霸之后呢，但是呢在马陵之战为齐国所败。马陵之战我想有些同学是知道的，
就是庞涓跟生病斗智的故事啊。魏国晋为邯郸啊，赵国向齐国求救，齐国就有孙膑控制啊，对这个以孙膑为谋主啊，那么他就一连串的啊一套作战的设计，简造天兵啊，他去进攻魏国的时候，那么庞涓是在外面，所以庞涓跟着他的路走，庞涓就叫人数一数齐营里面那个生火做饭的灶的数目，然后报告数目是一天比一天少，庞涓就笑起来，果然是如此。为什么？因为齐国人被认为是最胆小的，所以呢这些军队走了一半跑掉了。我们的问题是齐国为什么被认为最胆小？这个就是他个性啊。不是啊，我们要回到那个当时的情景啊，当时都觉得齐国人胆小，为什么？为什么？有没有哪位同学可以想到？因为齐国人最有钱，有钱的人他的生命就是比较的贵重，所以他不愿意冒险犯难，所以他胆小啊。我们看战国时代描述齐国的都城临淄啊，说哎那个城里面人呢挤来挤去的啊，那个车子呢也是挤来挤去的啊，每一个人把袖子一拿起来好像天都被遮住啊，每一个人把汗水一挥好像下过一场大雨啊，这就是临淄的富裕啊。所以齐国是最有钱的，不要忘了管仲在齐国提倡工商，再加上他地出滨海赋予原之力啊。可是实际上孙膑就早就知道你会来算我的账，所以他减账，他规定每个走一天灶数目减少但兵增加。好，庞涓一看到这样子，所以庞涓就说好，那我先带一支人去解救啊，你们后面跟着啊，所以他就带这支人啊。到了一黄昏就看到那个树上面好像有字啊，然后就说看不清楚，说把火把点起来看看这树上写什么字吧。一看，庞涓死于此树之下。这个时候山谷两边万箭齐发，就把庞涓跟他身旁人所有人都杀死啊。所以这是马陵之役。马陵之役是不是真的？马陵之役是不是如此啊？这个我们不去计较，我们想到的是什么？你看看现在打仗怎么打，对不对？第一个打仗要讲究谋略，还要运用到各种心理啊。第二个打仗要讲究埋伏啊，还要把敌人主帅全部杀死。所以这个时代跟春秋已经是大异其趣了。好，我们看一下我们从孟子这里面选的一段话啊。景春说，公孙渊和张仪难道不是真正大丈夫吗？一发脾气诸侯都害怕，安静下来天下便太平无事。孟子说，这怎么叫做大丈夫？君子站在天下最正确的位置，走着天下最光明的大道，得志的时候协同百姓循着大道前进，不得志的时候也独自坚持自己的原则。富贵不能乱我的心，贫贱不能变我的志，威武不能去我的节，这样才叫大丈夫。这一段话我相信很多同学都读过的，我们是用白话的翻译哈。我要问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在这一段话里有一个人不见了，谁不见了？有个人应该出场的，应该被提到的，是谁啊？有同学讲对了，是谁？
第九，抒情。抒情，为什么你会想到抒情？钟汉杰，他跟张怡是都是中，就是他是合作。啊，讲得很好，就是看到张怡就想到抒情，啊，他们两个好像是不分的，啊，当然我们可以说《史记》里面啊，《抒情张仪列传》啊，是把抒情跟张仪摆在一起的啊。这里面为什么没有抒情？啊，变成一个公孙衍啊？那你说，哎，我们学过什么叫做墨正呢？没有记载就不一定说并不存在呀。但是这个地方是可以用到墨正的，这个地方是不会犯运用墨正的错误的，原因在哪里？原因在哪里？啊，想想看，这都不知道我的问题，知道啊？想想看问题在怎么解释？啊，不要想得很复杂，很简单，啊？哎，你讲讲看。那个时候苏洵还没有出现。苏洵还没出现。不，我们的问题是说，啊，说我们看到，哎，这段话里面应该有一个人，这个人呢，不在了，啊，没有出现，啊，是谁呢？是苏秦，啊，苏秦没有出现，啊，是表示啊，那个时候苏秦真的是不在呀，啊？为什么？因为公孙衍、张仪。他们所做的事情就是联纵，就是合纵连横，就是做各种的说客。所以当讲各种说客的时候呢，你的这些名字应该排下来。如果这个人也是有名的说客，而他居然在那个时候没有出现，就表示他那个时候他还没有活动，懂不懂我的意思？啊？也就是说，我们读到这一段的时候，我们第一个看到，哎，跟张仪在一起的苏秦怎么不见了？第二个，我们就想到他应该出现的，他而没有出现，就表示他那个时候不在那儿。他那个时候不在。这个是为什么会是这样？这是司马迁的问题。司马迁《苏秦张仪列传》里面讲得很清楚，是苏秦提拔了张仪。但是司马迁他是一个大历史家，他有一段暗语，这段暗语讲关于苏秦张仪的事情有很多种的讲法，我也没有弄清楚，所以我就照一般的讲法这么说。这个是司马迁谨慎的地方啊。那么我们今天我们把这些资料去全部整理了一下，我们就会发现司马迁讲的苏秦提拔张仪完全是不对的，啊，因为张仪出道比较早，张仪跟公孙衍当时一怒而天下乱，啊，这个心平气和，天下就安定。那个时候，苏秦还没有出场，还没出场，啊，第二个，我们读这一段话里面，这一段话其实主要不是讲。苏秦没出场，啊，主要不是讲张仪比苏秦早，主要是讲孟子啊，主要是呈现孟子啊。孟子那句很有名的话，是吧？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对不对啊？主要就是可以看到，你看在战国时代，有些人都认为说，哦，这些人最生气啊，这些人只要一生气，天下就动乱；这些人一安静，天下就没事啊。这些人就是啊了不起的，我们就要学这些人。孟子说：“学这些人，这些人什么好学的？啊，真正要学的，真正要做的，不是这样的人。真正要学的是，真正要做的是在正确的位置走光明的大道。啊，这个是孟子的高度啊。好，我们看下面，下面有一段是张彦麟《中国史纲》里面的一段话，啊，说春秋时代的历史大体上好像。”好比安流的平川，上面的舟楫墨韵浅移，看远看仿佛静止；战国时代的历史却好比奔流的船籁，顺流的舟楫扬帆飞驰，顷刻之间已过了峰岭千重。
论事变的巨繁啊，这个繁字就是普通那个繁字。战国的十年没可抵过春秋的一世纪。若把战争比喻赌博，那么春秋的列强除吴国外，全是涵养躬身的赌徒，无论怎样大输，绝不至卖田宅。战国时代列强却多半是烂赌的莽汉，每把全部家业孤注一掷，每在旦夕之间以富翁入局，以穷汉出场。虽然期间也有一个赌棍以赌起家，终于把赌办的财产骗赢尽尽。啊，秦国啊，秦国啊，我觉得我们不是要得到最后一个答案，这是哪一个国啊？我觉得大家在读这段的感觉，有没有觉得哇，写的真好，写的真是有气势啊，对不对？文字真的是漂亮啊，读书要读这样的文字啊，是不是啊？这就是我们讲的张英麟啊。我在大陆买了一本书，这本书讲那个有一个人叫以撒柏林啊，这个我们不会提到他啊。虽然我觉得《以撒柏林传》是非常好看的一本书啊，我们不会推荐他啊，因为那个离我们太远了啊。是以撒柏林死了之后，很多人写文章讨论以撒柏林啊，什么狐狸与刺猬啊，什么什么什么。哎呀，我读第一页我就觉得很难过。后来我再翻翻看，啊，原来是一个留美回来的人口述，找了他一个研究生笔录。哎，这样子翻译一本书，会写得好吗？啊，我的意思就是说，文字有它的一个本身的魅力，写文字的人要把文字的那种优美的东西呈现出来，啊，你比如说我们刚刚念钱穆那段，文字也是非常的精炼的，对不对？而我们看这一段张应麟的，跟钱穆不太一样，啊，增进了一些词藻的华丽啊，这些都是值得我们欣赏的。好，我们看那一个大赌棍，啊，那个大赌棍就是秦国，对不对？秦国为什么能够把别人全部赢过来？因为秦国的改变最为彻底，秦国离原来的封建体制最为遥远。为什么秦国能够做到这一点？当然秦国的封建包袱也是最浅。秦国之所以能够有一个巨大的改变，当然大家晓得是商鞅，啊，那么所以我们从商鞅讲起。我们选了《史记·商鞅列传》《商君列传》里面的啊前面的一段啊。商君者，谓之熟聂公子也，名鞅。鞅少好行名之学，行名之学，这个行字是实际的意思啊，名是名义，行名之学就是讲求实际与名义的一致啊。你给你一个县长，你要做成县长的实际的工作，你做不好下来做乡长，你做得好做得非常漂亮上升做省长啊，就是讲这一套的。这一套当然就是法家的学问，这一套就是理科啊，当时理科著法经啊，就是讲这些东西啊。那么这个未央呢，是未相公叔痤为中庶子，他在魏的丞相公叔痤那儿啊，当个中庶子的位置的。公叔痤知其贤，未及进啊，公叔痤知道哦，这个人相当行啊，还没有推荐。公叔痤生病了，魏惠王前来啊探视，说啊，如果你的病一直严重下去，如果你不能再替我们工作，如果你不能再为国家服务，那我们国家怎么办呢？公叔痤说，哎，我有一个手下有一个人，这个人就是中庶子
公孙鞅年纪虽然轻，但是这个人能力卓绝，所以我希望你重用他。哎，这个王默然没讲话。王要走了，公叔痤说：“请把旁边的人支开，我要讲一句话，给你。说如果你不用公孙鞅，你一定要杀掉他，不要让他出境。”那王就点头了。公叔痤就把公孙鞅找来，就跟公孙鞅讲：“谢月是谢罪啊，因为也给人家讲要把你杀掉，当然是不好意思了。啊，今者王问可以为贤相者，我言弱。”啊，说谁能够来当一个好的丞相？我说是你。王色不许我，我看到他的表情，我就晓得他没有同意。我放先君而后臣，啊，因为王既服用鞅，当杀之。王许我如可积取，且见情啊。然后我就说啊，如果你不用他，你把他杀掉。啊，我看他的表情，他答应了啊，所以你赶快走吧，你不走的话他就来抓你了啊。公孙鞅说：“彼王不能用君之言任臣，又安能用君之言杀臣乎？”啊，他没有听你的话用我，他也不会听你的话杀我，所以他就没有离开。这个惠王回去了，就跟旁边人讲说：“哎呀，公叔痤的病看起来不轻啊，但是他要我举国听公孙鞅，这简直是荒谬啊！啊，岂不悲哉？”啊，这段话是讲商鞅的出场，啊，商鞅一出来的那个形象。啊，我们要问几个问题：公叔痤何以知道商鞅贤？何以知道商鞅有奇才？他为什么知道？哦，他当然，他在他旁边呢，他就根据他的观察，根据他的了解。而我们说这位公孙鞅有奇才，这个奇才从哪里可以知道？食物的表现。而食物的表现经常需要有一些理论的依据。他有没有理论的依据？法家对呀，所以少昊行云之学就是后面有奇才相对应的，啊，相对应的，所以他是非常的有谋略，啊，这个谋略从何而来？从行云之学而来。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段里面其实讲三个人，一个人是公孙鞅，一个人是公叔痤，一个人是魏惠王，啊，我们能不能看得很清楚的？公孙鞅就是有奇才，能力极强，可以把国家治好。其次是公叔痤，公叔痤是可以看到公孙鞅的能力，那所以他推荐，所以他说你不用他，杀掉他。啊，但是魏惠王呢？魏惠王既不能够理解公叔痤的感觉，同时也不相信，就这样的一个人就是有奇才。啊，所以我觉得其实我们在这段话里面可以看出，商鞅的分数是最高，公叔痤的分数是第二，魏惠王的分数是第三。他当了王，所以魏国就非王不可。公孙鞅在魏国当然就没前途了，听说秦孝公招贤，他就带了一个东西，李克所写的法经，就入秦，找了一个太监叫做景的，啊，说我能不能够去见一下啊秦孝公，啊，景监就帮他安排，啊，第一次商鞅，这个公孙鞅一直讲，秦孝公就一直睡，啊，出来了，啊，然后就跟景监讲，不成功，下次再安排一次好不好？好，再安排。公孙鞅就一直讲，这次秦孝公没睡，但是呢，也不怎么样，啊，出来了，跟景监讲，景监说，啊，替你安排两次，你都不行，啊，说，哎，最后一次，商鞅就一直讲，秦孝公就瞪了两个大眼睛，嘴巴也张开了，一直听到，哦，
非常有精神，而且那两个膝盖不断地在榻榻米上面往前移动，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古人他们是坐席，对，席就是今天榻榻米嘛，对不对？啊，然后出来之后呢，这个秦孝公就跟景监讲说：“哎，你推荐这个客人，好，好，我要重用。”那景监迷糊了，第一次你睡着了，第二次你没有表情，第三次你如此之亢奋，怎么回事啊？啊，就去问商鞅，啊，公孙鞅，公孙鞅说：“你到底跟他讲什么？”公孙鞅说：“我第一次跟他讲的是地道，五帝之道，皇帝地库专需尧舜。”他说：“要多久啊？”我说：“1000年吧。”所以他睡着了，啊。第二次我跟他讲王道，三王之道，啊，讲的是夏禹商汤周文王之道。他说要多久啊？我说大概100年吧。所以他也没兴趣。第三次我跟他讲霸道，他说要多久啊？我说极深可成。所以他兴趣大了。这里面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真的吗？当然我们不会讲那种很怪异的话，有录音吗？有这个东西吗？对不对？我们不会讲这个话啊，是真的吗？有人怀疑啊，但这个不重要，重要的是太史公司马迁在《商君列传》里面写这一段话，写这一个会见，写这一个故事，他的用意在哪里？他的用意在哪里？想想看，他总有个意思吧？这意思是不是说，哦，这个商君很厉害，会变化啊，第一次不行，第二次，第二次不行，第三次，那第三次就搞成了，是不是这样？啊，如果这样的话，那你也把中国最伟大的历史家太史公看得太不伟大了，对不对？这伟大的历史家有个伟大的胸怀，有个很高的境界。比较比较，哎，你讲这有点意思啊，你讲讲看。就是，就说这三种，然后比较，然后看这，就是，就是可以互相比较，然后才知道，就是他最后提出了拔下的道理嘛。就是去吸引他，吸引读者。啊，就是用比较的方法吸引读者，然后来说明法家的道理是有用的，是不是这意思？不确定。不确定，好像又像是又像不是，对不对？啊，有没有哪位同学也稍微讲讲？我觉得我们这位同学他至少讲了两点，第一点就是用比较的方法，第二点就是法家。好，我们来，你看，就用故事来呈现那当时的那些君主对这三种道的那种态度。我觉得啊，你前面这个讲的是非常好，就是写历史的时候呢，你写一个场景，写一个故事是最能吸引人的啊。所以司马迁啊，或者我们说太史公啊，我听到一个故事，是清华大学吧，国学研究院的学生跑到陕西龙门啊去看。去找司马迁的墓，去考察，然后到了龙门找不到，就问那个老农夫，说：“哎，请问司马迁的墓在哪？”老农夫不知道，说：“哎，你们龙门最有名的人就是司马迁，怎么你不知道？他们真的不知道，司马迁不知道。”讲了半天，那老农夫说：“哦，知道，你说的是太史公是不是？”所有的历史系人头都低的，为什么？为什么他们要低头？为什么他们要低头？为什么？我这个故事听得懂听不懂？清华国学研究所学历史的这些人要去暑假史籍考察，就到了陕西龙门，要去拜谒司马迁的墓。到了那个地方找不到，就问老农夫说：“司马迁的墓在哪里？”老农夫不知道，说：“你怎么可能不知道？你们龙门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墓。”讲了半天，老农夫说：“哦，知道了，你原来讲的是太史公的墓。”这一些学历史的人头都低下来了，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你讲讲看。哦，因为他直呼他的名讳不尊敬。对，非常好，非常好。就说
觉得一个老农夫对于乡先贤都是这样的尊敬，不直呼名讳。我们这位同学讲得非常好啊，而我们学历史的就把人家的名字挂在嘴巴里，司马迁司马迁司马迁啊啊，就那种文化修养还不如老农夫啊，所以就觉得很丢脸啊。这谁讲的？以前东海大学一个教授叫蓝文珍啊，他早已经过世了啊，他讲的啊。所以我们听了这个故事之后，我们也感觉到不敢随便讲司马迁呢。你看我都在讲太史公，对不对？我们刚刚这位同学啊，那么提到说是你说是有三种，是第一个讲故事啊，这个非常的好啊。第二个你是说是三种不同的，是吗？是这么讲的？我是说，就是当时的君主对这王道、地道还有霸道的态度的态度啊，当时君主对王道、地道、霸道的态度，哎，我觉得也是很好。也就是说，不一定是秦孝公，你换别人也是这样，对不对？你跟我讲什么什么武帝里面的人物啊，什么皇帝啊、尧舜啊，我当然睡着嘛，是不是？你跟我讲什么周文王啊，讲什么商汤，哦，我也是听听吧。啊，你告诉我如何极深而强，我当然有兴趣啊，我觉得讲得很好。还有没有哪位能够从这里面再引申一点？再引申一点。我的引申是指司马太史公啊，太史公啊，他很清楚商鞅变法是让秦国改头换面，让秦国焕然一新，让秦国变成天下最强的国家。但他能不能从这个故事里面对于商鞅的成功提出批评？有没有？你的成功是用霸道啊，但是治理天下霸道是最后手段，对不对？应该还有上面还有比较高的王道，还有更高的地道啊。所以你虽然是成功了，可是不能够作为我们讲政治的理想。我们的时间到了吗？到了啊，过了是不是？啊，过了过了，真是不好意思。我们要信守按时下课的约定啊。好，我们今天就谈到这里。